大家平安，欢迎收听迦南之声，我是尤伯牧师。今天2月2号，我们要分享的是挺身而进。我们要来读以斯帖记4章5到8节。先来读今天的金句。我知道怎样过贫困的生活，也知道怎样过富裕的生活。我已经得到秘诀，饱足也好，饥饿也好，丰富也好，缺乏也好，随时随地我都知足。借着基督所赐的力量，我能够适应任何情况。腓立比书4章12到13节。你可能不知道你自己限制了自己。如果你毫无畏惧，你会怎么做呢？你是不是也曾经质疑过自己的能力，压抑自己的表现，在该积极来进取的时候，却反而退缩？桑德伯格这位女性是脸书的营运长，自2007年起，连续6年获选为财新杂志50大最有权力的商业女性，并荣登2012及2013年时代杂志全球100大影响力人物。2010年的12月，她在 TED Talks 发表了激励人心的演说。他谈到很多女性在无意间限缩了自己的工作生涯，所以他鼓励女性往桌前坐，接受挑战，积极追求各种的目标，让你自信表现，挺身而进。当末底改听见灭绝犹大人的谕旨之后，他就披上了哀痛的服饰，在朝门前来驻足。各地的犹太人听见这谕旨，他们也其实都像末底改一样来反应，集体举哀、进食、哀哭、穿麻蒙灰。这些不是礼仪的举动，乃是向神忏悔祷告的悲痛与恐慌。当以斯帖知道末底改穿哀服之后，以为他遭受物质上的损失，便吩咐太监哈他格送他新衣服，为了要给末底改来穿。以斯帖最初的反应是焦虑，也许对末底改的行为感到尴尬。虽然经文中没有明文说出事后以斯帖的人知道他与末底改关系密切，但并不晓得他们也不晓得他们可能是亲属的关系。同时呢，街市上风云紧张的谕旨，身居后宫的以斯帖显然对王的谕令仍一无所知。哈他格受了以斯帖之托，见到了末底改，了解到详情。末底改将抄下来的圣旨和说明，请他带给以斯帖。注意，末底改相信是哈曼买了王的赞同。哈他格此刻才知道以斯帖是一个犹太人。末底改要他为本族的人祈求。一个合理的假设是，末底改可能在指望以斯帖通过得王的宠爱来解救犹大人，而不是在期待神直接出手拯救。以斯帖必须明白，这不是很快就可以解决的末底改个人问题。
而是他全国族人皆深陷其中的危机。所以有鉴于此，末底改他提出他对以斯帖的要求，他应该到王的面前为族人来请命。即使末底改之前因反犹大情绪而嘱咐他对身份的保密，但为本族人的请命，他必须揭露自己的种族身份。在国家没有对其他族人造成威胁的条件下，以斯帖仍然能够在身份保密的情况下生活。但当国家威胁到他的族人性命安全时，表明他的身份便显得相当的必要了。在国家与他的信仰及族人互相冲突的情况下，认同他的信仰与族人必须是首要之务。哈塔格忠实地回报了一切的讯息。如今犹大人大难临头，以斯帖他面临人生最艰难的考验。有时候我们像以斯帖一样，在人生的不同阶段扮演着多重的角色，在扮演不同的角色之间都可能需要一些的妥协。例如，我们可能是公司里的员工，但也是孩子的父母亲，需要学习平衡工作与家庭生活，不至于因为工作而牺牲家庭。以斯帖他面临的处境更加严峻，处在反犹太人的社会当中，他既是犹太人，又是波斯王国的王后，两种角色本身就有矛盾和冲突。面对末底改的吩咐，以斯帖该如何来应对呢？他应该选择挺身而进，还是妥协法律？如果你是以斯帖，你会怎么做呢？你会勇敢挺身而进，为族人的利益站出来，即使是要牺牲你的代价。我们也用现在来想，你会为了亲人他的得救，可能他还没有信主，你愿意挺身而进，向上帝来迫切祈求，给他们有机会领受救恩吗？即使可你要面对拒绝，或者是被羞辱，你愿意付上这些的代价吗？你愿意为他们而挺身而进，来到神的面前吗？以斯帖是否能把握机会挺身而进，为拯救族人而冒险见王呢？试想你身处的环境，你有把握机会挺身而进，来服侍上帝和他的国度吗？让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亲爱的主耶稣，感谢你为了我们的罪挺身而进，在十字架上背负了我们的罪债，使我们能够成为光明之子。我们祈求主赐给我们有信心跟勇气，面对饱足也好，饥饿也好，丰富也好，缺乏也好，随时随地我们都知足。借着基督所赐的力量，我们能够适应任何的情况，并且我们能够把握机会，能够为服侍神而挺身而进，为了拯救更多的百姓的灵魂，特别是我们亲人的灵魂，即使需要付上代价，我们也愿意。这个愿意是需要圣灵你来帮助，来感动我们，让我们学习效法耶稣基督的心为心。
我们这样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，阿们。感谢您的收听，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订阅，并给我们鼓励与代祷。我是友波牧师，祝福您平安顺心，喜乐蒙福。我们下次再见哦。